他进来问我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你确定你要住在这边吗？确定你要住在这边吗？确定你要住在这边吗？现在我们位于这个小巷口，那这个案子呢很特别，它的四周呢都被建筑给包围住，然后我们必须要通过这个小巷子才能进去。那跟着我一起去看吧。现在我们来到了顶楼，那在顶楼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得到这栋建筑物跟隔壁邻居的栋距非常非常的小。下雨天的时候，其实邻居的雨水会互相泼来泼去，导致这个巷子非常非常的阴暗、潮湿，甚至会长壁癌。那这样的环境呢，导致它的先天条件不良，这就是我们要解决的问题。黄世光设计师善于把握空间条件与自然深度对话，剖析空间优劣，顺势而为，巧妙融生活智慧与设计之中。此次案例在四周都被其他建物包围的情况下，不仅阳光被阻挡在外，不当的隔间更是让四十平的空间变得相当局促。这个房子其实当初进来看的时候，其实它就是有点阴阴暗暗，离邻居很近的感觉，就是好像有点没有隐私。因为格局的关系，还有这样阳光的关系，所以你怎么看你都觉得好像很小，并不像想象中四十平这么大。在面对这样的一个基地条件呢，我们必须要先找到这个案子里面它仅有的优势。我们发现在这案子里面，在工作阳台以及其中一个房间的采光，它是面南的。那我们知道在北半球台湾，面南呢其实就是代表着四季阳光采光是充足并且均值的。我们把这个原来的老式的工作阳台把它内退，也就是用了一个以退为进的手法，形成一个三米乘三米的景观阳台。在电视后面这扇窗原本是被包在其中一个房间，因此我们必须要把这房间也打开，让它变成了我们室内的公共空间，并且得到了一年四季都有均值采光的基地条件。透过格局的一增一减，设计师在空间中创造出 N 字形的串联，不但引入南向的阳光，也使南风可以北送，产生自然对流。在生活动线上，设计师还有哪些不一样的见解呢？我们在住家的时候，你会先进去玄关，第一个你会看到客厅，再可能看到餐厅，最后厨房。当我们在重新仔细想的时候，它可能并不符合我们所谓的生活动线。所谓的空间，它应该是有弹性的、有余地的，而不是被墙遮住。我们一开始进来，这个所谓的玄关区可以放得这么大，它就像一个周转空间。你进来，它可以呼吸，可以缓冲，可以喘息。地板材质其实是瓷砖，一直到厨房这样子的地板材质就直接连接起来，它就形成一个非常流畅的动线，同时也连接到了工作间还有我们的客位。面对采光不足的地域条件，将比较不需要光线的家室工作间、炊事台面、客浴规划到统一面向，返家后沿着瓷砖的使用动线也能从容地褪下外衣，将物品放置中岛，并简单地冲洗。餐厨空间我觉得有一个很棒的设计，就是中岛朋友来家里自然而然就会聚集在中岛，围在一起聊天，平时工作也会在中岛，因为中岛它本身它的台面也比较好保养，所以我在上面电脑滑来滑去，杯子滑来滑去，其实都没有什么问题。我觉得人之所以会把这样子一个相处的重心慢慢移到了所谓的餐桌或是中岛，就是因为在那边吃吃喝喝聊天，我们的视觉焦点是对方，可是在客厅的话，我们应该也是要维持这样的一个人际关系的互动，而不是把焦点放在电视上。因此在这案子我们呢把沙发跟沙发对坐，沙发就不再面对电视了，人坐在上面他的视线就会交流，而不会停留在电视上面。空间当中其实我最喜欢的是我的沙发，沙发跟我另外的单椅对坐，那沙发的角度刚好就是对着外面的后阳台。白天的时候其实树的倒影会透进来室内，那我透过窗纱其实可以看到外面的风景，而且也可以看到外面的阳光，所以我觉得在沙发这个位置其实是一个我很享受的一个位置。从原本狭小的工作阳台内推变成三米乘三米的景观阳台，天花与地坪由内至外的延伸出去，
以此模糊空间界限，将日式原色的概念植入，随着阳光慢慢斜射进室内，使居住者的心情自然地沉淀下来。而此美景同时也与主卧室共享。原本主卧室它有自己的开窗的条件，可是这个开窗条件并不优，因此呢，我们就舍弃了原来的开窗，在床的两侧再重新开了两道细长窗，好让主卧室里面的设计呢，每一个房间它都有一个适当的开窗。我们在这景观阳台给予了主卧室一个最大面积的开窗，可是有趣的是，这个阳台呢，我们仍然利用了原来的旧墙，意味着我们保有了主卧室的隐私，可是却给予了主卧室更大的采光跟通风。卧室对我们来讲其实是一个休息的空间，视光帮我们设计的卧室啊，其实会让我很舒服，因为它素素的淡淡的，但是功能性的方面，我们把所有的收纳都收纳到旁边的更衣室，那我们每天晚上门关起来其实就是一个很轻松的一个空间。另一处房间则是隐藏于客厅的书墙之中，带入一种空间趣味。收纳方面，利用墙面空间做满柜体，因应未来孩子的成长置换空间。其实很谢谢他帮我做我这次的设计。其实当初这个屋况的条件其实非常不好，他进来问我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你确定你要住在这边吗？那视光他带给我一个非常非常好的设计，让我会觉得说，哎，原来条件这么差的房子也可以有这么好的通风，这么好的阳光。每次啊，我在回顾这个案子完工的时候，我都会想说，哇，当时我接到这案子是我接过的案子里面条件最差的。可是呢，所谓天生我材必有用，只要你能够用心好好找出这个基地原本它应该要有的条件，并且把它发挥到最大，那我想再糟的这个空间都有它最好的一面，借由这屋子的完工，可以给屋主接下来未来的十年二十年有一个很好的生活的一个经验跟回忆。黄世光设计师透过空间格局重新串起空间与光线的对话，突破传统思维格局，让使用者能够更弹性的运用空间，并使阴暗小宅摇身变成开阔阳光屋。想看更多黄世光设计师的精彩设计，请上网搜寻设计家。